YouTube 的免费的素材使用，我们进到 YouTube 的工作室这里呢，来，我们刚介绍到那个内容啦、字幕啦、版权，对不对？那这边呢还有什么？音效库哦，设定刚提过了，设定这么一个音效库做什么呢？这里有免费的音乐是可以下载的。如果你在做一些公司影片，想找一个免费，你不能说随便我把周杰伦音乐挂上去哦，这样是不合适的 ，OK 吗？哦，那你就可以从这里下载音乐，这音乐它直接告诉你叫做免费音乐啊，免费音乐啊，这里，那你可以做筛选哦，比如说想找什么，这些都可以来调整它的。哦，那我们先看一下免费的音乐在这里，这叫音效，音效就是特效，音乐就是乐曲这里，那这边有长度2分01秒、3分04秒，你只要等下先听看看哦，听完又觉得喜欢，点这里就下载了，就可以结合在你的影片里面，不用担心被人家告的事情。那这里可以做筛选，我想要什么筛选的这边呢？这边有没有分类别啊？以前类别比较好分，现在倒没有。来，我们来点一下看看好了。音乐在这里，我想分什么类型来分？要什么类型的？我想希望的是什么？爵士跟蓝调的音乐，请帮我找爵士跟蓝调的。哦，这里是符合爵士哦。来，再点这里，做筛选。我想我的什么？取名是类似的啊，还是这个比较方便找了，一般是类型比较容易找到你要想要的。比如说这次我想找摇滚的、流行的、节庆的、嘻哈的、饶舌的，点起来就在这里套用。那这些都是跟节庆相关的音乐。当然音乐有个小缺点，一定要听看看才能使用。那我们来看一下音效，音效是什么？风声、雨声啊，奇奇怪怪的有没有？来点一下看看这里，这边有什么类别？类别是什么关系？还有什么长度？比如我想找多长的，不要超过什么5秒钟的。Sorry， 这应该是5就好，打个5就好了。套用。哦，我点是超过5秒的。长度的话，这里要怎样？不到5，有看到吗？就是一定不可以超过5秒钟的，而且要做什么特效声音的。那接下来这里也可以选，点一下，这边可以选什么类别？我想跟卡通啦、警报啦、环境啦，你看一下人声卡通，这边音乐都可以下载了。人声不笑声啊，科幻的，我需要一个科幻的一个 feel， 那按点套用，这边就是科幻的声音。哦，老师科幻我再加长度呢，不要太长，可以搭配长度，不要超过，打个5就5秒钟。所以找不到，都有点长了，把它取消吧。那现在只剩科幻喽。1分33秒，这里，点右边这边就可以下载了。这边是它音效库的地方，你是可以来做的。好，来，各位可以进到这里边再看一下哈。